哎，你来了。这个是？这是我最好的闺蜜猪猪，好朋友。啊，猪猪，你最好的闺蜜。嗯。你就理想啊，总听子阳提起你，怎么说来着？那个1.85米渣男学弟是吧？现在不是学弟了，现在是我男朋友。哎呦，我这股恋爱酸臭味儿，我真受不了。一点也不酸臭，你别瞎说，我俩现在超级甜，对吧？老甜了。你这么甜的话，你们球队有没有帅哥？给我也介绍一个呗。有啊，我球队全是帅哥。昨天那个男生是你们队的吗？对啊，我们队的。给我闺蜜介绍一下呗，正好她喜欢那种类型。行啊，那一会儿就来咱四个吃口饭呗。好啊，好啦，走啊，走吧。帅儿，来，这是大嫂啊，大嫂，哎、真帅呀、啊，手手都香了、啊。哎呀，你坐坐坐，行啊。走啊，你羡慕啊？哎呀，那咋不羡慕呢？想哥找到嫂子有面子啊？啊，对，有面子。这是我闺蜜，她有些打的针，你先教教她。行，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啊。行，那你俩吃呗，我们先走了。好啊，吃吧，走走走走走。你就这么给他俩撇那好吗？有啥不好的？不给他俩独处的吗？真会呀，渣男。渣男？是谁说喜欢渣男呢？我没说过。你没说过吗？没有。那小狗说的。你才是小狗呢。